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就开始来玩玩看了。我们刚刚请大家呢打开我们的这个学习重点，好，学习重点哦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到底在这个 A 里面的 3D 要怎么样来玩？那我们呢在这里面会分成 3D 图层、摄影机跟灯光这三个部分来跟大家介绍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怎么样变成 3D 图层。其实你可以看一下，我们在时间轴的面板有一个属性，有没有一个立方体的盒子？这个就是 3D 图层的启用开关。所以只要你有看到这个，就表示它是 3D 的图层。那有变成 3D 图层之后，你还会很明显的看到一个不一样，就是多了一个这样的轴向，好，这样的轴向。那待会我们会跟各位讲，诶，大概什么颜色？你可以记颜色，也可以。但是我通常比较不建议各位记颜色啦，因为不同软体用的颜色不一样。哦，你观念正确就可以。所以老师有带一个这个 3D 列印的，等一下我再跟各位解释一下。好，这样我们应该会看得比较清楚一点。OK，那我们先来看哦，刚刚这里我们打开了。好，两个，你看我点到一个，我点到最后面这一个，有没有这个就跑出来了？那你看我们左下角这里有没有一个立方盒？所以如果你把这里关掉，它就恢复原形。你看点到它有没有就跟我们标准的一样？可是呢，如果你我先还原，是这样子，我不同的方向看就会不一样。像我们一般 A 进来都是 2D 的状态嘛，所以各位 2D 就跟你用 Photoshop 一样，你看我们 Photoshop 打在一张图，你是不是就这样看？有没有同学会跑到旁边这样看 Photoshop 这张图层后面有什么？不会嘛，因为它是平面的，对不对？哦，你只是透过我们这个图层的方式去怎么样，去调整它的上下顺序，那。但是呢，当你变立体之后就不一样了，因为我从正面看、从左面看、从右边看、从上面看，通通都是不同的角度哈，不同的方向会有不同的结果，就跟你看一个真正立体的东西一样。所以，我们现在让自己来开一个新的试看看，好不好？好，你看哦，我们自己开一个新的合成。好，OK，好，进来之后是空的，没有关系。那我们左手边呢？啊，因为我已经有汇进来这几个素材了哈，有没有？几个素材了？那我先把背景的这个拿进来，我把它丢进来。好，有一张这样。那你可以看到，如果我想要把它变成 3D，我们就在这边把这个地方勾起来，这个勾起来。好，确认一下，哎，这里就有了，有没有？那预设的话，各位我们就是一个角度而已，但是呢，因为你变 3D 了，老实讲，一般的 3D 软体通常会有2到4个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我们一般在做 3D 的时候，我们可能会像这样分2个，但是也有一些软体是这样分4个，就是从不同的角度去看它。好，那我们 A 行不行？当然可以，在哪里？在这边，你看右下角这里。有没有发现我现在就这一个 view，就是只看一个方向而已。所以如果你要多个，我们就把这个地方把它换成2个 view，有没有变成左右了？好，就变成左右两边。那你也可以变4个，就是我刚刚讲的，很多的 3D 软体就会像这样。但是一般来说，我们在 A E 里面如果拆成4个哦，画面有点太小，所以我平常习惯还是2个比较多。那我怎么知道现在到底看哪一个？来，你看这边，在左上角这里，会有它从哪一个角度看过来的。好，你看这边，这里有没有？这个就是预设的摄影机，因为我现在没有摄影机，它就会等同从前面看过去。那这是从前面看的，那你看看左手边，有没有感觉这是从左边看的？因为我们刚刚讲过，它是 3D 的，是没有厚度，
只有一片薄薄的像纸一样，所以你从左边这个角度看过去，它就是一片而已。那你都会看到这个轴向。那么在我们现在新的 A1 的版本，应该是从2020以后，它就出现了这样的轴向的一个显示，以前没有那么明显。好，但是呢，因为现在的标准的 3D 软体几乎都是用这样的方式去呈现，就是我们的三个轴向，所以呢，A 也从善如流了哈，用这样子，反正你点到之后要看就变得比较清楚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这边，我们变 3D 之后，不只是只有这两个变化哦，你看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跟这里，还有一个地方，哪里不一样？来，你看上面。我们的工具里面其实有三个工具，这三个工具都是用来操作我们的摄影机用的。以前我们没有讲过这三个工具，对不对？我们只有讲上面这个啊，这个是不是哪一个？中心点嘛，有没有印象？我跟你一直强调说，每转角度用的那个，就是调整中心点而已。好，啊，另外向量的工具在这边。上次是有一个去背的工具在这里，哎，那我们就是这一块一直还没有讲到的，因为这个要用到 3D 的功能里面才会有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看这个图，应该各位可以知道意思吧？摄影机往前、往后、左右移动、上下移动跟旋转嘛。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右手边这个。好，我在右手边这里，我可以用这个工具调整哦。你看，我点到它，如果我想要，哎，躺下去，有没有感觉？我在看不同的角度，这样有没有变 3D 的？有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各位要知道哦，我现在是用摄影机工具在做调整，所以请问我的这个图层的位置、图层的角度有真正旋转吗？没有，我们只是摄影机是换不同的位置。去看你的那一张原来的图，图都在原来的地方，这样没有了解。好，所以你今天我想后退一点，我就用这个后退一点，摄影机远一点，然后在这里，哎，我要平移移动，那透过这个，我再来转角度。其实呢，当然它也有快速键啦。来，你看一下，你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，对不对？好，这里。Shift 加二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如果不想要，就是透过这样一个按，你就用快速键也可以。这样有清楚了，好，所以先了解一下，哎，我们是可以透过这样子。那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，好了，这个角度，你来看，你顺便看我这边的这个模型，来，安呢？它现在是这样子，我应该给你们看，你们的是这样子，安利，跟应该拿到这里，好，跟这里这样接近了哈，也就是说呢，我们这边水平的这个是 X 轴，红色的有没有？水平的是 S 轴，这样子好，S 轴，然后呢，垂直的这个。绿色的是 Y 轴，所以这个有没有？我手上这个 Y 轴，这里 X 轴，那凸出来面对你的这个是紫色的，就是 G 轴，哦，所以在我这边就是这个轴，G 轴，有没有这样凸出来面对你？这样可以吗？了解了，好，所以如果你要往前滚动的话，请问要转哪一个轴向？像保龄球这样。你记不记得我们曾经有介绍过一个范例，叫做 Discovery Logo？我们不是把一个地图变成一个球吗？有没有？但是那个球是 3D 哦。所以呢，请问要怎么样才能够往前这样子滚动滚动？这样往前滚动？S、Y 还是 G？成云，我来问线上的。成云，有在吗？成云，成云，
成员有没有在线上？你不是写一直都在吗？为什么叫的时候就不在？成员，你又在线上，我都会特别喜欢找你。还有哪位同学在线上的？要回答。哪位同学要回答我？有没有？好，那我们换现场的，有没有现场的同学知道 SYZ 要往前滚动要转哪一个轴向？Z 轴，错 ，Y 轴，你们真的今天不能买乐透呢？一点共估哎，因为答案就叫做 X 轴，好吗？哎 糟糕了，糟糕了！我们刚刚讲的这个轴向应该没问题吧？哦，哎，你想看看，我要这样往前滚动，是不是要沿这个这样转？好嘞，我拿这个好了，啊，这里有滑鼠，这样子。好，我要往前滚动，是不是这样滚？对不对？所以说，你看看，我要这样滚，这样往前滚，往前滚，有没有是 X 轴？你还记得我们地球怎么转吗？我们地球是靠这里转，是不是这样转？才会由左至右或由右至左嘛，是以这个为轴心。所以为什么我要把这个印出来？是因为这样子在看这个。你们平常在 Photoshop 在转的是转哪一个轴？就是你们刚第一个回答那个 D 轴。你们平常在 Photoshop 是这样转，你看哦。我在 Photoshop 如果我要旋转，你点到一个图层，任一个图层，好，我点到这个树好了，好，我要旋转，然后这里打开，Photoshop 是这样转，这个是不是凸出来的面对我们？凸出来面对我们，你是这样转，是不是这样转？对吧？好，所以这个是不是 D 轴？这样子，这样转，这样会不会了？好，没关系，你重点就是你把一个东西，你如果以这个方向，好，Y 轴朝上，X 轴朝左或朝右都可以，Z 轴就是凸出来的。好，你可以拿一个东西，用纸啊，或像我这样滑鼠最简单。我要沿着这个轴向转的时候，就是这样子转。这是平常各位在 Photoshop 平面图的时候用的，就是转 Z 轴。那我今天往前往后，你就拿着这样转看看，以它为中心转转看，就会比较远。以这个是变成左右转，所以好吧，老师再牺牲一下下。你有没有看过模特走台步？有吗？这样。走走走，有没有这样？这样，那你知道这样是转哪一个轴向吗？Y 轴是以这里为中心，对嘛？所以说你是放那个翻滚吧，阿信是谁？哎，这次的奥运人家有得奖牌耶，你们怎么那么快就忘记了？对呀，啊，那是他主演的，阿信不是，他不是这样子翻过去吗？对呀，请问这样子是哪一个轴向？是 S 轴。这样了解了，做老师很累，你知道吗？还要做这种翻滚动作。好了，这个拿下去好不好？你们自己传下去，玩玩看。好，好，地轴，地轴我不会，因为地轴是要这样子。哦，那个大字的。好，OK。所以。你现在有三个轴向之后，为什么我们要用多个 view？就是你要从不同角度去看，因为从不同角度看的时候，你才会看到那个感觉。不然有时候你从左边看，其实看不出来什么，看不出来我们地轴在旋转。左边看的时候，你这样转我就看不出来。好，那我们顺便讲一下，新版本的 A1 在 3D 这里，你看哦，我划过这个轴向。滑到这个轴向上的时候，
哎，等一下，我用这个，好，用这个，好，用移动工具，你看我滑到轴向上，有没有出现轴向的名称？我滑到这里来，所以就算你不用记颜色，你滑过去也看得到。那我今天要移动它，就是用在这里，然后立轴往前往后，那我要往左边，有没有？这样可以。那么今天你要旋转滑到这里来，有没有？这样就 Y 轴的旋转，有没有看到我刚刚牺牲的模特的感觉了 ？Y 轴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再来，如果你要翻滚吧，阿信，你可以用这一种翻滚吧，好不好？往前翻嘛。再来，我们的 Y 轴，哎，刚刚有了。然后再来是 Z 轴的旋转 ，Z 轴是在这个是 S 轴 ，Z 轴来有没有这样平平的转？这就是平常都会用的 Z 轴，这样清楚哦。所以一定要先了解这个，你在用 3D 的时候才不会迷路，好不好？虽然现在那个圣诞节快到了，但是不要那么快找迷路了，可以吗？好、哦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给你玩玩看，从右下角这里，你先把它变成两个 view 的，你可以先试看看，调整摄影机的角度，就是这三个，这三个。好，那如果你是要用我们刚刚就是这个轴向本身的功能，你要回到箭头的工具，哦，就是选取工具才有办法去选用它。那缩放怎么办？顺便提一下。缩放就是在中间这里有一个，有没有？这个就是等比例的去做缩放，这个中间，没有它这个没有缩放的功能，抱歉。好，哦，糟糕，它没有缩放的功能，它没有坐在正中间这里哦，这里有啦，有没有看到？从某一个轴向，就是那个四方块的这个，但是它只有单一轴向的，它没有在中间这里。一般有的，我们标准 3D 软体会在中间做下去，就是等比例的缩放。好，等比例的缩放，目前这边没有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先给各位玩两分钟，好不好？先有感觉一下。